昨天周五 A 股市场的突然大涨，究竟是虚晃一枪还是牛市新篇章的开启？答案并非一成不变，而是由众多金融政策与市场动态共同编织的。首先，这一波涨势显然是政策驱动的结果。从央行透露的政策动向中，我们可以窥见一丝端倪。年底前有望降准，即降低存款准备金率 0.25 到 0.5 个百分点。这一举措将使商业银行手中的现金增加，在实体经济状况不佳、放贷难度增大的背景下，商业银行的放贷意愿可能会减弱，进而自主下调存款利率。这一连串的反应，构成了央行降准与商业银行自主调整存款利率的紧密联系。当无风险存款资产利率逐渐下调时，资本的本性驱使其寻找更高收益的资产，这时证监会的策略就显得尤为重要。他们鼓励上市公司增加分红次数，推动上市公司回购股票，并严厉打击违规减持行为。这一系列举措犹如一道金融东风，助力股市端上调收益，与银行端的收益下调形成鲜明对比。在这样的政策合力下，银行端的资金被引向股票市场似乎成为了一种必然。银保监也在此背景下鼓励保险公司开设证券投资基金，将原本主要投向固定收益资产的资金转向股市，这无疑为股票市场注入了新的活力。此外，昨天周五证监会的某些券商申请的互换便利也得到了批准，这意味着原先央行许诺的那5000亿部分便利即将入场，未来将陆续为市场带来更多的流动性。这一消息无疑为市场带来了更大的上涨预期，许多投资者选择提前入场，等待着5000亿资金的到来。从多个角度来看，我们可以断定，当前市场的上涨是由政策驱动的。政策首先影响了投资者的判断，看涨的判断促使投资者进行交易行为，即买入股票，因此形成了当前的市场行情。在未来，当更多资金和政策驱动下，大的方向向上是确定的。当然了，对于实战大肉牛，我都放在了精品文章，就在咱们平时跟自己的亲戚朋友打语音聊天的地方，搜索王牌论股，只有这四个字。我们言归正传，那么我们如何看待当前密集的政策呢？这其实是政策意图的体现，政策制定者希望市场向好的方向发展，当市场感知到这种政策意图时，会产生正向的反应。因此，只要政策意图的大方向是向好的，那么这个结果就必然会实现。在当前的行情中，投资者应如何应对呢？每天的上涨速度虽然迅速，但最终还是会回归平稳。一旦市场进入平稳期，对于多数个人投资者来说，机会与挑战并存，他们更倾向于追求刺激和高抛低吸的机会。然而，如果高抛低吸的操作没有赚到钱，反而亏本，那么投资者应认清现实，耐心等待下一次机会。因为只有在极度自信和准确判断的背景下，投资者才能抓住突发性大涨的机会。对于普通投资者来说，过早展现小聪明可能会错失大利益。相反，发挥耐心和判断力，才能在市场中获得更多收益。高抛低吸的操作即使做对了，也可能会因为过度自信而错失更好的买入时机。因此，投资者应保持冷静，认清市场趋势，做出明智的投资决策。同时，我们也应注意到，政策的导向对于市场的影响是深远的。无论何时，我们都应关注政策意图，而非仅仅关注短期的市场涨跌。只要政策的大方向是向好的，那么长期的投资回报就是可以期待的。总之，当前 A 股市场的上涨是由政策驱动的，未来仍有大量资金和政策支持市场向好发展。投资者应保持冷静，认清市场趋势，做出明智的投资决策，同时发挥耐心和判断力，才能在市场中获得更多收益。今天我们就聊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会。